Hello，大家好，我是小婷。上次咱们说到小胖晚上打呼噜的这个事情，然后我视频发出去之后，有很多朋友跟我有共鸣，就是说老公晚上打呼噜的这个事情是他忍受不了的，但是又没有办法解决。然后我也是有咨询说大家有什么解决方案，我总结了一下，大概有3种。第一种是说做手术。说做一个咽喉部分的手术，说就能解决掉这个问题。说有人已经做过这种手术，但是我觉得做手术听起来就蛮可怕的，我觉得这个代价蛮高的，我可能不太想用这个方法，因为听起来蛮可怕的。第二种是说分房睡，但是我觉得分房睡这个事情不能永远的解决。你要是结了婚之后，你是永远分房睡，这个不太可能，不太现实吧？就是说，这个只是说暂时解决一下，你不可能说一辈子都分房睡啊。当你分房睡完全习惯了之后，你再去睡在一起的时候，你就会更加讨厌他这个呼噜声了，是不是？我觉得这个不靠谱，真的。还有第3种是说就是去抓中药，或者是去医院开些药来吃，说这个打呼噜是病我觉得这个倒是可以的，但是吃药吧，肯定是药3分毒嘛。然后最近小胖也挺忙的，他估计也没法配合我去做这个事情，我觉得这个也没有办法，就是也被 pass 掉了。那我跟你们说。我给大家提个意见，就是说我找到了一个既经济又实惠，而且又简单，而且又不用像大家说的3种方法来解决。我有一个特别简单的方法，因为我已经尝试过了，然后我知道也有很多朋友深受就是说这个事情的困扰，然后我给大家推荐一下啊，噔噔噔噔，我在网上买了一个那个耳塞这个耳塞说实话还蛮好用的，真的，因为它这个不是那种说几块钱一个的，这个我买的是4枚装的吧，反正我不记得是多少钱了。就是说这个要是买一对的话还是30多块钱，因为它这个比那个普通几块钱的那种要好很多，这个按压呀回弹力都非常高。我不是做广告我只是告诉你们，这个真的解决了我的问题。就之前我有买那种便宜的，但是不行，完全没用，因为那个感觉没什么用，塞也塞不进去，因为它那个弹力不够吧，然后塞不进去也堵不住，感觉也没什么效果。但这个真的解决了。我也不会跟你们说什么那个牌子什么的我只是告诉你们这个真的解决了这个事情，而且它比较便宜，然后又不用花什么大的代价。这个耳塞真的解决了，就是现在晚上打雷我也不怕了，就是可能就是说你戴久了还是会，就是说因为晚上比较安静嘛，会有一点点声响，但是那个就是不影响你睡眠了，真的不影响了。所以说，这个确实是我已经尝试了好多种耳塞，但这个是我用的比较好的，而且它也不是很贵。而且它这个可以清洗的，一副可以用蛮久的，是吧？我又找到了好的方法，而且不用付出特别大的代价，或者说特别多的金钱，就解决了这个问题。